住手！不，我不能再受制于尸骨色。我才是弹奏尸骨色的人。我才。 柳梢，柳梢。 烧神渊来量我伤势，没想到你先带着来送死！ 只配给我儿陪葬。反正到头来，我还是没办法守护自己想要守护之人。老爷。 凡人就该死吗？凡人也有想要守护的东西，想要守护的人。 玉剑，不灭剑怎么会认一个凡人为主？还记得我们见面时跟你说的话吗？蝼蚁又如何？敢撼树者，亦敢撼天！ 踏着挚友、爱人鲜血登上高位的上神，我不做，我只想做和他们并肩作战的凡人。 不，可能！小雪，你怎么样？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真没事吗？我没事。 陆离，陆离，大哥，陆离，大哥，陆离。